花蓮秀林鄉的東門大橋因為地動受損，空棚是愈來愈大。縣府按算要封橋1個月來修復，不過說一直攏無講當時要動工，引起在地不滿。這陣總算公布，確定要在8月初5至9月初5來施工。車駛佇東門大橋頂會當發現橋面已經呈現鷹形，尤其每座橋面的春橋棚愈來愈大，甚至樹攏會當囥入去。在地民眾聽講，縣府要在7月底封橋來維修，也不過即馬8月還未動工。我們也宣傳了，結果呢沒有了，一直拖到現在哈，拖到現在都沒有消息。那鄉公所縣府有沒有跟鄉公所講也不知道啦，好像我們在欺騙我們這2個部落的感覺嘛。因為東門大橋是在地東門部落甲青仔樹部落的重要對外聯絡橋梁，那封橋在地作戰處置會改毀最尾的文蘭橋西山路行。施工日期，縣府已經確定是8月初5到9月初5。原本預計是7月20號到8月20號要做這個全橋的封閉，但是因為這個廠商他們在這個同一個工程裡面有另外一個工區，受到一些這個施工上的一些延遲啦哈，所以導致我們跟這個鄉公所還有村長的訊息有一些落差哈。不過我們現在已經確定在8月5號到9月5號這個月會整個全橋封閉來施工。村長強調，改行文蘭橋西山路要注意路較矮，高山邊有幾個所在綁架還未改善，煩惱封橋期間若有風颱，村民出入安全都有問題。希望縣府除了會當趕緊對東門大橋動工之外，原台14縣道邊保修施工等也會當進行。記者綜合報道。